这个东西大家都见过，但是按我这种做法，你肯定没有吃过。咱几个就用它做个90%的人没吃过的美食。咦，李培培，那小麦都没熟，你叫哥我来干啥？这你都不知道了吧？我几个就用小麦给你做个你没吃过的。我看你是卖布的，不用吃的，下午吃。没熟的小麦能做着好吃嘞？那等我做好了，你尝尝不都知道了？先把麦穗给剪下来，剪好了麦穗上锅蒸。给上锅蒸的，做不好吃了，我叫你吃麦秆。锅中添水，麦穗上锅蒸一下，方便脱离。盖上锅盖，蒸15分钟。蒸好了麦穗盛出来，把麦仁给它揉下来。咱再切点五花肉，再切点葱姜辣椒，咱开始去炒。锅中添油，葱姜辣椒爆香，再倒上咱的五花肉，青麦仁下锅，放盐、鸡精、蚝油，再来点老抽。出锅啦！小坤来吃饭。这小麦炒肉好吃吧？没想到这个小麦炒肉还真好吃。